9月12号，国家主席习近平复信美中航空遗产基金会主席格林以及飞虎队老兵莫耶、麦克马伦，向他们表达敬意，希望飞虎队精神能够在两国人民之间一代一代传承下去。值得一提的是，这是习近平主席不到半个月时间里第2次与美国民间人士书信往来，充分体现中美关系的基础在民间，为两国人民加强交流、增进理解、扩大合作注入强劲动力。习近平在复信中表示，得知美中航空遗产基金会和飞虎队老兵们长期以来孜孜不倦在中美两国传播飞虎队故事，越来越多美国青少年参与到飞虎队友谊学校和青少年领袖计划中来，迄今已有近500名飞虎队老兵和数百名老兵家属到访中国，我感到很高兴，并向你们表达敬意。习近平强调，追忆往昔，中美两国人民在抗击日本法西斯的斗争中同仇敌忾，经受了血与火的考验，结下了深厚友谊。展望未来，中美作为两个大国，对世界的和平、稳定与发展负有更加重要的责任，应该也必须实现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中美关系的希望在人民，基础在民间，未来在青年。新时期中美关系的健康稳定发展，需要新时期飞虎队员的参与和支持。希望飞虎队精神能够在两国人民之间一代一代传承下去。国之交在于民相亲，民相亲在于心相通。深圳卫视注意到，这是中国最高领导人近期3度复信美国友好人士。此前，习近平主席先后复信美国华盛顿州美中青少年学生交流协会和各界友好人士，复信美国史迪威将军外孙约翰·伊斯特布鲁克，在中美两国和国际社会引发广泛积极反响，传递出中方对深化中美人民友谊的期待和信心。近年来，无论是在访问行程中，还是在接见来访人士以及书信往来中，习近平都亲力亲为，推动中美民间友好，为中美友谊厚植民意基础。今年6月，习近平会见美国比尔及梅琳达·盖茨基金会联席主席比尔·盖茨，鼓励两国人民多走动、多交流，增进了解，并强调中美关系的基础在民间，我们始终寄希望于美国人民，希望两国人民友好下去。7月，习近平主席在北京钓鱼台国宾馆会见来访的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时说：“中国人重情讲义，我们不会忘记老朋友。”北京外国语大学区域与全球治理高等研究院讲师、泰俄智库研究员陈征在接受深圳卫视采访时表示，中美关系是否稳定，最大的底盘在于民间。中方持续在民间交流交往中传递善意，显示出未来中美之间最重要的仍是保持沟通和交流。中美两国不管华盛顿的这些鹰派的政客如何去破坏两国的关系，那么只要民间还存在着交流，那么民间还有这种信任，那么这两个国家之间的关系就能够被适当的修复。这次习主席他给回复的2个人，他都是民间友好人士，而且他都和美国军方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实际上，现在美国政客对华是非常强硬的，甚至是极端的。美国的军方还有非常多的理性的声音。与此同时，近期中美高层也密集互动，引发国际社会关注。当地时间9月18号，国家副主席韩正在纽约出席联合国大会期间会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韩正表示，健康稳定的中美关系既有利于两国，也有利于世界。中国的发展对美国是机遇而不是挑战，是增益而不是风险，双方完全可以相互成就，共同繁荣。中方对美政策保持连续性和稳定性，始终按照习近平主席提出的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3原则看待和处理中美关系。当前，中美关系面临着诸多的困难和挑战，这确实需要我们双方进一步共同拿出诚意，相向而行，共同努力。我们中方也真诚地希望美方能够以更加务实的行动来落实两国元首的共识，推动中美关系健康稳定的发展。布林肯表示，美方希望中国取得成功，继续推动世界经济增长，
期待同中方加强沟通，管控分歧，推进合作，稳定发展美中关系。 From the perspective of the United States, face-to-face diplomacy is the best way to deal with areas where we disagree, and also the best way to explore areas of potential cooperation between us. The world expects us to responsibly manage our relationship. 外界注意到，中美两国对于此次在纽约会晤的消息都处理得较为低调。美国务院仅在会晤前一天的公开日程中预告了该会晤。中美在3天内2场重磅会晤被指对外释放重要信息。除了韩正与布林肯在纽约的会见，当地时间9月16号至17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在马耳他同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举行多轮会晤，被美国全国广播公司等西方媒体形容为在中美关系面临各种经济和安全问题的关键时刻进行的会晤，是美国努力修复与中国严重紧张关系的重要一步。加上过去3个月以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财长耶伦、总统气候特使克里、商务部长雷蒙多等多名拜登政府高级官员相继访华，外界普遍认为，中美高密度的高层互动或令双边关系迎来止跌企稳的关键时刻。近期虽然呈现出来的是中美之间的高层有频繁的互动，但是如果我们去捋一下时间线的话，我觉得这个互动是来得太晚了。因为如果按照正常的顺序的话，应该是今年年初布林肯就应该访华，明年马上就进入美国的大选季了。所以实际上现在留给拜登政府的这些官员，他们去推动中美之间的，比如说一些部分的合作啊，这种操作的空间已经非常的有限了，就时间窗口现在已经非常的狭小了。那么他们能做的事情也是很有限的。那至于大家期待的中美关系能否止跌企稳？我个人觉得，可能中美关系一直是比较稳定的，在低位运行所以这个企稳止跌这个说法，我个人觉得还有待商榷。与此同时，中美高层近期密集会见引发西方媒体猜测，可能是为中美领导人在未来几个月内进行互动铺平道路。在近期2次中美高层会见的报道中，西方媒体普遍认为其讨论内容包括中美元首会面的可能性。事实上，虽然中美双方高层近期多次接触，为两国关系重回正轨传递积极信号，但与此同时，美国在一些领域，尤其是高科技领域，并未放弃对中国的围堵打压遏制。有观察认为，中美高层互动有助于两国关系稳定，但要持续推进中美关系改善，关键还在于美方能否将承诺落到实处。欧洲或者说是世界上的其他的国家，从他们的立场上来看，他们当然希望中美能够合作，中美的关系有所缓和，因为这个世界有太多人类共同要面对的困难和挑战。如果继续沿着美国设计的这样一条道路，就是要去中国化，会给全世界其他的国家带来巨大的伤害。所以呢，任何其他的国家都希望的是，首先中美之间不要选边站队，第二，他们希望中美能够有所合作，只有中美合作了，才能够去解决一些人类共同面临的问题。